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，也非常感谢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视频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是58岁阿姨和再婚老伴同居后才明白男人老了还要找老伴的原因。老年人也有权利追求幸福，可以通过再婚来寻求陪伴和幸福，这也能让他们的子女更加放心。但是在选择伴侣的时候需要慎重考虑，因为并不是所有的选择都是完美的，有些人可能是出于目的而选择再婚，需要警惕。今年58岁的李阿姨前半生过得特别幸福，因为老伴去世后对她的打击很大，她不想麻烦子女，想找一个志同道合的老伴来过完余生。原本以为自己找到了真爱，经过一段时间的相处，才发现对方找老伴的目的。我姓李，今年58岁，退休前是公司主管，每月退休金5000元。不光如此，我还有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，前半生过得太幸福了。我几乎没有做过一顿饭，就连收拾家务活也是看心情。丈夫一直宠我如初恋。我和丈夫是经人介绍的，当初他是一名教师，长得黑不溜秋的，特别不起眼。我原本是看不上他的，但是他对我特别上心，而且还会做的一手好菜。经过一段时间的相处，我觉得他虽然长相不怎么样，但是人品和三观很正，加上我父母对他也很满意，所以我们相处1年就结婚了。我们结婚后生活得非常幸福，他是一个非常体贴的人，每月工资不用我说，自己留点零花钱就给我。每天早上他会为我准备一杯热饮，并在床头为我揉肩，缓解我一夜的疲惫。而在我忙碌的一天结束后，他会亲自下厨为我准备丰盛的晚餐。他总是能准确地猜测出我想吃什么，而且每一道菜都是我喜欢的口味。生活中他也总是给我惊喜，他会不定期地为我精心挑选一些礼物，并在生日、纪念日等的特别日子里为我安排浪漫的活动和旅行。可是这一切在我50岁那年戛然而止了。他突发脑溢血，说走就走了，连句话都没有来得及说。他的离开对我的打击很大，我感觉我的生活没有了意义，孤独无助笼罩着我。我闭上眼睛就是他的笑容，我总是不愿醒来，梦里和他相见，可终究要面对现实。我再也听不见他温柔地喊我名字，揽我入怀了。那段时间我闭门不出，瘦了整整15斤。女儿女婿心疼我，不放心我一个人在家生活，坚持让我换个环境去跟他一起生活。女儿说，妈，爸爸走了，他在那里一定过得很好。如果你真的爱他，就应该要保重自己的身体，这样他才能放心。换个环境，也许你会好受点。我想着就这么一个女儿，以后养老还得指望他们的，所以我就跟着去了。女儿心疼我，啥活都不让我干，外孙女也不要我接送，女婿也对我客客气气的，每次下班回来还会给我带可口的零食。我要么在家看电视，要么出去公园溜达。每天等女儿下班回来做饭吃，吃完饭我又去卧室躺着了，懒洋洋的不愿动弹。这样的日子过了一段时间后，我发现女婿阴沉个脸，和他说话也是哼2声。女儿也不高兴，我以为是这2口子吵架了，我还劝慰女儿想开一些，都互相谦让才能幸福。女儿说，妈，我们好着呢，只是我们上班太累了，火气大了些，你就别操这个心了。我也信以为真，没想到一段时间后的一天晚上，我起来喝水，听见女婿低沉着怒吼说，你说你母亲过来都6个月了，整天跟个领导似的，啥活都不干，就没见她拖过一次地，做过一次饭。我们下班回来还得给她做饭，
还得吃好的。他一来，我们这生活花销也大了，每月还得还房贷，关键他也太懒了。别人家的老人去女儿家，啥活都抢着干，他就是个另类。女儿说：“你别这样说我妈，她之前一直都是这样过日子的，我爸爸都没说啥呀。咱们得包容一点呀，也别太计较了。你小声一点，别让我妈听见了。”女婿说：“都是你爸惯的臭毛病，这么大岁数的人了，怎么就不能替我们考虑考虑呢？哪怕做个饭也行呀。我是心疼你才抱怨几句，不然我才懒得说呢。”听见女婿的话，我这心里非常生气。说好让我是来养老的，原来是让我来干活的。我之前都没怎么干活，再说了，我心里还没有走出来，啥活都不想干。但是不想女儿在中间为难，我决定还是象征性的做点饭吧。第二天一早，我起来熬了一锅粥，拌了几个小菜，煎了几个鸡蛋，去买了几根油条，等着女儿、女婿和小孙女起来吃饭。女婿看了一眼桌子上的饭菜，阴沉个脸，说是没胃口，转身就走了。我问女儿怎么回事，女儿说：“妈，你这粥熬得像米饭似的，大早上的谁喝得下去啊？我们早上吃的很简单的，你弄这么多太浪费了。可能很久没做饭了，可能是火大了，菜都炒糊了一些。女婿再次进了房间，不一会儿外卖就来了，连着几天都是这样，我这心里就不爽了。这女婿也太难伺候了，你不做饭吧，他说你懒；我做饭吧，他走了不吃，整天板着个脸给谁看呀？我想着，与其在这受气，还不如回自己家吧。第二天等他们上班后，我收拾好行李就回了家。回到家后，我开始了我的养老生活。我开始研究食谱，学着做饭。女儿那里以后我也不会去了，女儿也做不了主，什么都是听女婿的。我有退休金，我也有存款，我也有住房，我何必受那个气呢？每天早晨起来做个早饭，把家里收拾一遍，养花，浇水，然后去跑步。回来的时候再看看书，弹弹琴，到中午就午睡一会儿。到了下午，我再约上好姐妹一起去跳个舞呀，聊会天。一天很快就过完了，突然发现这种日子也挺逍遥自在的。可是时间长了，我觉得特别的枯燥乏味，特别是朋友们都回家的那一刻，我觉得我是羡慕的。家里面连个说话的人都没有，我只能把电视声音开得最大，才显得家里面有点人气。尽管如此，我还是感到特别的孤独和无助。尽管我已经学着放下了，但是我还是忘不了他。在朋友的劝说下，我有了找老伴的想法。我知道找一个心仪的老伴真的不容易，但是我也想去尝试一下，看看身边的单身男人有没有合适的。自从身边的单身男士知道我想找老伴后，个个对我抛了暧昧的目光，我对他们并没有心动的感觉。对于我来说，我身材高挑，保养的也挺好。虽然我58岁了，但是看起来也就50岁左右。我对我的长相也是特别自信的。后来我遇到了一个让我心动的男人，他叫老郑，比我大6岁，退休前一直在教育局工作，也是一名领导，每月退休金有8000多，有2套住房，依旧保持着优秀的风范，帅气依旧。他身上散发着自信与从容，他的眼神里透露出睿智和经验。他的身材依然是健硕有力，步履稳健，神采奕奕。他的外表与内在同样兼备，是一位吸引人的完美绅士。我很庆幸我再次遇到了一个这么完美的人。他不光学识很广，解决我的很多问题，有时也会用他幽默的语言逗得我哈哈大笑，而且还特别绅士。每次出门吃饭做什么事，他都会考虑我的感受。出去逛街时总会牵着我的手，怕我摔着碰着。
而且对我也特别大方。每次去逛商场的时候，只要我随意看一眼的物品，他都会给我买下来。相处一段时间后，老郑说出了他的想法，他也喜欢我，想和我领证过日子。当时我内心非常的纠结，担心只是暂时对我好。老郑知道我的想法后，他立即的跟我表明态度，说他不会把我当作保姆，如果是2个人在一起过日子，他会把他的工资卡每月8000多块钱交给我保管，而且家务活也会和我一起分担。我想着，既然他这么真诚，不像是在撒谎，我就答应和他一起过日子。不过我的条件是先相处几个月，如果合适就领证，要是不合适就分开。老郑同意了我的想法，我以为是幸福的开始，没想到老郑露出了他的真面目，让我特别不满。他说好帮我分担家务活，可他地上的污渍也拖不干净，而且洗一个碗也是油乎乎的，让他洗个菜也洗不干净。像这样的小事还有很多，一气之下就不让他干了。他不干，我反而还轻松了一点。过了3个月，每个月他给我的8000多块钱一分不剩，有时候我还要往里贴。我才明白老郑找老伴是有原因的。老郑虽然退休了，但是他一直很有威望，隔三差五就有人向他请教一些问题，然后老郑又爱面子，每次都会让我好烟好酒来招待这些人。老郑就坐在沙发上和他们交谈，而我一个人在厨房里忙活，感觉身体越来越不如从前了，做一顿饭就让我累得慌。时间久了，这些钱就不够花了，有时候我还得往里面搭1800的。更让我受不了的是，有一天老郑和我说他儿媳妇要出差，儿子工作又忙，2岁多的孙子没人带，让我帮他看1个星期。这小孩实在是太调皮，精力旺盛，我每天都得追着他跑。有时候我躺在那里睡一会儿，他就扯我的头发，时不时还给我来1个拳头。我想着1个星期很快就过去了，没想到日子过了半个月都没有人来接小孩。我质问老郑，你儿媳为什么还不回来呀？老郑却说，我看你带孩子我挺放心的，以后就由你来带吧。马上3岁上幼儿园了，每天就接送一下也不会有多累，你就担当一点吧。我生气地说，这不是我的义务，你觉得不累你来带吧。老郑也不甘示弱地说，哼，你吃我的喝我的，每个月退休金被你花的1分不剩，难道让你带个孩子让你吃亏了吗？我告诉你，这钱我心里有数，你买名贵化妆品，我说你什么了？原来老郑竟然是这样的人，说的是给我工资卡给我保管，看起来很大方，实质上就是打着如意算盘。殊不知对方找老伴就是为了有人给他操持家务带孩子，说白一点就是找个免费的保姆，根本就没有感情可言。如今过了4个月，我就后悔，我收拾行李就想走，可老郑拦住不让我走，他认为我欺骗了他的感情和金钱。我被他这句话气得半死，彻底的看清他的人品和找伴的目的。好在当初我没有和他领证，不然现在纠缠不清，有可能还会牵扯到子女。这段感情经历让我彻底怕了。我已经想清楚了，余生我决定不再找另一半，我要做一个独立自主的女人，不再受别人的约束。现在我要好好的珍惜身体健康的时光，过自己想要的生活，让自己开心起来。其实独居并非可怕，我们应该适应它，不要总是抱怨生活的不易和命运的不公。更重要的是，不要让这种情绪拖累子女。在考虑与他人共同生活之前，要多方考察、了解、认清对方的人品，学会自我保护。再来看这一位大妈和再婚老伴约至3年时间，对方要接婆婆来养老。大妈说，随妈随伺候。我姓吴，今年60岁。3年前我选择了再婚，我的再婚老伴叫做老李。
我们俩在结婚前谈过长达半年的恋爱，感情一直不错。而恋爱那会儿，老李对我细心周到，总是方方面面照顾我，还经常会给我制造惊喜。总而言之，跟他在一起的每一天，我都觉得很快乐。于是，在老李跟我求婚的时候，我没有丝毫犹豫，就选择跟他组成家庭。我上一段婚姻是失败的，我以为我嫁给老李后，我能有一个全新的开始，能够拥有一个真正的家，以后不用再孤苦伶仃一个人。然而，我们俩的婚姻生活却和我想象中有着巨大的差距。领了证以后，老李就跟我说，以后要 AA 制。老李的条件比我的要好一些，他退休金高，每个月将近有1万块钱，名下也有几套房子，并不是个差钱的人。我怎么也想不到他会提出 AA 制的要求。我的条件其实也不差，我也是有房有退休金的，出一半的生活费对我来说也不是问题。可是老李的要求很过分，他只是生活费上要 AA， 但是家务活全都推给了我一个人。很明显，就是不公平的条约。我也不是那种傻女人，不可能会答应这种苛刻的要求，所以我据理力争。最后我们俩商量好，生活费照样，但是家务活轮流来。不过老李的这个要求还是有点伤了我的心，我真的想不到他会这样对我。自那以后，我们就一直维持这样的生活方式。谈恋爱时的老李跟结婚后的老李是很不一样的。婚后老李很爱计较，平时他买什么东西回家都要找我报销，从来不肯吃亏。他买的东西基本上都是自己用的，我根本用不上。但是这钱我还得出一半，他每个月都会在家里请客几次，这钱也是从生活费里面出的。但是倘若我有朋友来家里做客，那产生的花销全都是我自己买单，老李不允许我从生活费里扣。我对他本来是有感情的，但是这3年的婚姻生活让我对他的感情一点一点的消散了。如今他对我来说只是一个凑合过日子的人，毕竟都领证结婚了，就这么将就着过吧。多少再婚的夫妻都是这样过，我忍忍就好了。然而让我没有想到的，老李要接婆婆过来养老。其实接过来养老也不要紧，要紧的是他让我来伺候婆婆。虽然说对方是我的婆婆，但其实我们也没有见过几面，我跟她也没有多大的关系。如果是我的前婆婆，我肯定是愿意照顾的，毕竟在我年轻的时候，前婆婆帮了我很多，我的小孩都是前婆婆帮忙带大的，她真的有拿我当亲闺女对待。但我现在的这个婆婆对我没有一份恩情，老李对我也不算好。再说我们连生活都是那样的，我又凭什么帮她照顾母亲呢？所以我严词拒绝了，还给她出了个主意，让她请保姆来伺候婆婆。反正老李又不是没有钱，就算请个保姆也是绰绰有余的。然而听到我这么说以后，老李就急了，他这样说道，请保姆多费钱，一个月就得大几千块钱，有这个钱还不如吃得好一点，而且保姆始终是外人，肯定没有你上心。我不放心保姆，我们俩既然领了证就是一家人，干嘛还要分你我呢？我的母亲不就是你的母亲吗？现在她老了，需要人照顾了，你这个做儿媳的不应该孝顺一点吗？我凭什么要照顾你的母亲？谁的妈谁伺候，我可不做这个免费保姆。前2年我妈生病，你一点表示都没有，我让你陪我回去照顾几天，你都不愿意，还说那不是你妈，跟我没有关系。现在轮到你母亲了，你就想起我这个劳动力，你难道真的把我当成冤大头了吗？我怒气冲冲地回道。老李又黑着脸对我说，如果你不愿意，那这日子就没有必要过了，今天我就去跟你离婚。一直以来我的表现都是不想离婚的，因为我觉得
这个年纪离婚叫丢人，我不想被别人说闲话，所以老李就吃定了我不敢离婚，才会说出这种话来威胁我。但其实我的内心已经不太想跟老李一起过日子了，只不过以前还能忍忍。听到老李这么说以后，我觉得自己也没有必要忍下去了。如果我这次退步了，以后还有没有更憋屈的事情等着我？所以我就跟老李放狠话了。他听后更加生气。第二天，我们俩一大早就离了婚。领了离婚证以后，老李并不是很开心，我能看得出他后悔了。面对我的时候一直欲言又止的，但我并不给他说话的机会，回去拿了行李就走人了。以前我一直觉得自己很孤独，很渴望能够有人照顾我的生活，所以我才会跟老李再婚。可是再婚的这3年，我并没有过上自己想要的生活，老李对我也没有那么多的照顾，一直以来都是我自己照顾自己，反而还受了不少的委屈。我心里明白，很多老年人再婚都不像我这样，只是为了寻求温暖。一些男人找老伴只是为了找人帮忙做家务，女人大多是为了钱，他们之间能够达到一种平衡的状态，所以婚姻生活才能够维持得下去。但老李这个人实在太过分了，他就想着自己，根本不考虑我这个老伴。就算是脾气再好的女人也受不了这个委屈，所以我才会坚定地选择离婚。回想这3年来，我们之间并没有什么快乐的瞬间，他带给我的伤害比幸福还要多一些。这3年的再婚生活给我心里留下了一道伤，我决定以后都不要再婚了。世界上或许有很多好的男人，但是想要遇上并不容易，而且也不一定适合在一起生活。以前我总觉得单身会很孤独，但现在看来，一个人的日子也过得挺不错的。我每天都有挺多的事情要做，每天在家里看看书、追追剧，打理一下我的花花草草，还要每天坚持运动1个小时。无聊的时候，我就跟朋友出去逛街，偶尔还会出去旅游。这样的生活真的别有一番滋味，是我所期待的晚年生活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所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下期见。